所以我认为我要慈悲，但是你没有这个众生慈，就是说首先要众生的苦让你感受到，那所以你去追求这个法是要帮助这个众生，然后这个法帮助众生以后又能够把这个法放下，这个叫无生法忍，由众生到法，然后再进入空性，这样但是这个空性永远就不离开法跟利益众生了，而不是说断掉众生的苦的关怀，乃至呢执着这个法，或是把法用完了又放下，这个法是为了利益众生而存在。所以我想我们要来接受杜母的灌顶，灌顶对我来讲我们叫三业相应，也就是说得到一个授权，灌顶就是国王把这个王位给你，也就是说这位本尊佛菩萨把他的功德力量转移到你身上，这个叫灌顶。那灌顶就是一种菩萨界，也是一种四缘界，我们叫三昧业界。也就是说各位准备去做杜母了，准备好了没有啊？要有准备呢，你不能说灌一灌回家自己用，放在仓库你叫我去救苦救难，我没法躲，我只想要得到杜母对我的加持，这样。那当然杜母还是慈悲的他伟大的力量只对你一个人有用，他也好了蒙蒙而来，叫结缘嘛因为他不舍弃任何，但只是站在大乘佛教，你要真正得到这个度母圆满的力量，那你要承担度母的所有的事业所以当然在各位你可以去看我们唐密事实上写的非常好，叫多罗菩萨，多罗就是达拉的意思了多罗菩萨经典非常广泛，我认为像我们到日本也去学了，然后呢唐密非常好，是因为唐密所有的仪轨跟经典大威德这大白伞盖这些马头明王这些各位常听的，事实上在唐密的仪轨都非常圆满只是真的要有耐心因为四本厚厚的，那这样你对整体佛教你才了解，但是我个人不会因为我看而舍弃，因为在某些仪轨藏传佛教还是保留的那在日本有些部分还保留了比西藏还更严谨特别唐密的那一部分所以我认为在这一点我们站在一个学佛的立场，我们都要去学习，但是也不要因为去学习而变成一种知识分子而已，就像我认识很多阿舍里，就说修唐密的阿舍里就好像那个宗教情操没那么强大部分都是教授因为那些要修唐密的你脑筋不够细是没办法的对很多人没办法修，但是也因为太过于细甚至还要学梵文，所以他就会变成好像以前我们小时候这个人很会讲英文，我们英文不好就还会看不起我嘛，是吧好像我英文好一点，但是意思是说一个人如果这个入道的根本惭愧心谦虚心没有，他只是觉得唐密很好藏密很好楞严经很好就跳进去的话，对他就没帮助。那我们出家有这个福报这个出家前几年每天这边扫水沟擦桌子铺床铺扫厕所，好在这个我专业因为我在大学攻读的时间就在忙这些事情，所以我去出家做这些事情，然后我师父来找我出家第一件事情干嘛，买机票订饭店这样为什么，因为我师父要回河南这个好在我在家我也专业那我师父也很好说，事实上他出家那么久了，出家就是忙这些照顾别人服务众生，由世间的做起，到看得见的服务完的就服务看不见的，但是呢不能把读书当作修行因为我的师兄弟包括我都去读过佛学院只是我没读完，因为我师父说读书只是一个助缘不是修行慈悲才是修行，
但是慈悲要能够没烦恼，那这个才叫慈悲，那个叫空性，那如何透过利他的种种的复杂的行为，然后呢去断除自己的烦恼，那这样这个我很有福报啊，我一听就懂。所以而且赶快去忙，你要很多事情忙，那忙的过程来修忍，忍到不用忍叫无生法忍，所以这个叫利他的过程完成自利，这样才可以符合佛教的两方面都得到利益来，自他真上。所以我们叫戒真上、定真上、慧真上。各位在修行的过程里面，就让人家觉得说，一年一年过去了，你越来越真上，不是骄傲，而是说人格越来越谦虚啊，越来越客气啊，越来越体贴别人啊，越来越下心含笑，越来越能够忍受各种的侮辱、痛苦，乃至自己的癌症还在笑，就像正华长老看到我，哎，海涛，不用关心师公啊，师公没事哈，因为师公得癌症。我说师公你没有不会痛，师公啊忙着看大般若经啊，只是胃口比较差而已，体力比较不好。但我师公真的没痛，就算有痛他也忍得很好，他不让我们操心了。所以这个让我得到实证，佛力不可思议啊，经典力量不可思议。我讲就像一个人在打坐，他已经入定乃至进入法的状态，这个身体被打死了他都还忘，因为他这个已经超越了他的意识，就像虚云老法师在被打的时候，他的意识在兜率内院这样而已等被打完以后，他意识又回来用这个身体这样而已那当然修行可以修到这种身心的保持在这种状态，甚至心已经不执着在这个身体，这个身体就像木鱼抠抠抠抠到哪一天坏掉了换一个这样他不执着。所以我想各位要修到这个，今天别人误会你，然后你就觉得哦，这个不是我，对不起，你误会，不会生气，那你代表你心里有点平静了。那有些人你要给他考试一下，哎，你为什么这样？我老五，他就翻脸了，不高兴了，代表这个内心很脆弱所以这个一脆弱，他不能做事，做事他会把他这个个性赢。弄得大家很烦恼，大家了解吗？但是修行人，我认为我还是必须说就是说找出自己的缺点是生命最大的智慧找出自己不圆满的那部分呢，才是生命最大的快乐。因为以佛做镜子一样，或者以法做镜子，观世音菩萨跟我差在哪里地藏王菩萨跟我差在哪里？我为什么地藏菩萨有100分，我为什么没有100分？这个叫精进，你要一直朝这个向方向所以念阿弥陀佛就希望成就阿弥陀佛，就这个意思了。所以各位今天要接受灌顶，那有没有决心要承担度母的责任？有没有你要说有所以你家里就要请一尊度母或是度母的相片多罗菩萨经典要看，度母的仪轨要修，这个修，这个修不是闭关叫修。我发现很多人把修当作就不见了叫闭关就是把这个仪轨弄熟了，错了。仪轨是让你的身心像度母就对了，而不是说我仪轨被熟了，我可以不用看了，等等等等。那这样又执着法跟人分开了。这个法要融入你，今天你修地藏法门呢，反正你就是很孝顺而且你把所有人都当作妈妈一样的孝顺，替他上供下施只要你还在轮回，我一定要来让你脱离轮回往生净土，这个是不是地藏菩萨的精神的核心呢？如果你地藏经背下来了，地藏仪轨道修，地藏长咒、中咒、短咒都要了你都很熟，但是你还是很自私的样子，甚至拿这个来教别人得供养你把法当作一种知识在买卖了，那这是比较可悲的地方
所以我今天这样说的意思，杜姆的咒好不好念啊？太容易，嗡达雷杜达雷杜雷说法，我看大家都会了。但是你能不能把这个咒陀罗尼名为佛心持咒而护持你的心，跟杜姆一样祈求杜姆的加持啊？当我要去做这个事情，祈求杜姆加持我，像杜姆一样的柔软，而能够断除众生的身心啊、轮回啊、各种的痛苦啊！我要得到这种能力，所以我来研究杜姆的经典，得到杜姆的仪轨咒语的传承。所以意并不是光得到灌顶，而是我的心跟杜姆的心合为一体啊，跟阿弥陀佛的心合为一体。那阿弥陀佛的心、杜姆的心跟谁合为一体？众生合为一体啊！所以杜姆的心是时时刻刻在救苦救难的，为这个在努力。那当然，各位听我这么说以后，你要把它当了，这是你的戒律啊，那你就要开始非常非常的很注意自己的身口意。虽然逆境来了啊，痛苦来了，可嗔之处不起嗔心。你讲南无不动如来啊，如果你还有抱怨呢、啊，不管你对错，你只要抱怨就错，我觉得这个意思。因为那个时候离开佛心会伤了身体啊，睡不着、哭、生气、冷酷，这些负面的东西就会跑出来了啊。所以我想各位呢，行有不得，反求诸己啊。当我们想要做一件好事啦，或是在，然后你要反省自己，为什么我没办法这样做啊？原来我没有啊佛教的空性，那就是因为没有，所以我才要去从事修行来断除我这个执着。你没有从事修行，你怎么降服我慢呢、啊？对不对？就像礼佛十万拜，那干嘛？因为要透过这个来消除我慢，透过这个来奉献众生，透过这个来供养诸佛，我的身体供养给佛菩萨。所以有一位菩萨说：“师父，我打坐的时候坐不住。”我给他教一个方法：你没有把身体供养给阿弥陀佛，所以你坐不住。如果你把你的身体供养给阿弥陀佛，哎呀，要割要宰随便你，你就定了，你就坐得住了啊。所以当然在礼佛的时候，在深夜上面他要达到什么，那我们要就不断的去思维，把这个伟大的头经常放在地上，身体放在地上，那你就像佛陀那个时候碰到燃灯佛，把自己趴在臭水沟，对不对？然后呢，但是趴在臭水沟是为了成佛吗？也不是光这单方面的意思，我要把自己奉献给众生，所以我要学习佛陀的功德啊，燃灯佛的力量。也因为他有这种全然的菩提心、大悲心，放下自我的空性，所以燃灯佛受记未来成佛叫释迦牟尼啊，任何人不能踏到他啊，因为他是已发菩提心，就是代表佛了，这是真心啊。所以我想我们念佛的时候，那你要全然融入阿弥陀佛，供养阿弥陀佛，那这样透过你这样的修行，可以把阿弥陀佛的力量透过你的回向而让对方得到利益。当然如果你在做这样子做的时候，我想你的父母也很难不超度啊。那当然父母不超度还有他的理由，他有他的执着，他认为升天好。当然我认为药师佛也好，阿弥陀佛也好，反正只要能够到佛的净土那就没问题，因为升天再大的快乐虽然很长啊，有一段时间我爸爸我就请到了色界天呢，这么高，色界天一算几百亿年呢啊，你会觉得很久，但是那个这个时间还是个有限的，最后他还是要领受他的业报的，还是要轮回的。所以各位无论如何一定要劝累劫父母祖先，不但光父母劝，来愿所有天道有情啊，消除我慢，因为他在享受欲界的快乐、色界的快乐、无色界的禅定，这个也是个慢啊，他认为这个是最好的。